子，你别走，瞅瞅你说的，把人说的都待不住了。妹子，姐问你，你上我家来干啥来了？哎呀妈呀，这一着急呀，老米大嫂，我把正事都给忘了啊。那啥，我老头在世的时候啊，给我留了几个专治不孕不育症的偏方，我给你送来了。啊、太好了，你可帮了我大忙了，谢谢你啊。你先一边去，大妹子，你刚才说你老头不在了。啊，那这么说你现在是单身呗？啊，算是吧。那你一个人过得咋样？一个人过得孤单不孤单？你该找得得找啊，人到老头一定有个伴儿，伴伴伴伴伴，那哎伴，你消停。亲家，不是我说你，你矜持点行不？我实话告诉你，人家有对象，就是俺隔壁老王。还有对象了啊？这么大事怎么不告诉我一声呢？不是，人家有对象跟你说啥呀？你是人家啥人呢？我是他初恋情人呢。你拉倒吧，我不是打击你，你跟人家在一块儿，你俩就是一个骆驼一个猴，在公园里头，你俩都不能关一个笼子里，根本不合适，知道吧？所以说吧，你矜持点。大嫂啊，那我家里还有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不是妹子，那个、大妹子，你站住。那个实在对不起啊，我以为啊这辈子再也不能见到你了，可是我真没想到在我亲家突然看见你，我心里多少有点小激动。是，我承认我年轻的时候吧对你是有想法，是吧？但是我这人呢一向呢是吧，有那贼心没那贼胆，完了呢不敢跟你表白，是吧？完我就寻思啊，自己呀、啊、干出点成绩之后呢我再来找你。于是我就努力工作，由区劳模干成市劳模，由市劳模干成省劳模，由省劳模干成全国劳模。当我从北京领奖回来，再去医院找你，听说你已经结婚调走了。那个大哥，没想到你为我默默地做了这么多。嗯，但是事到如今，我也只能说谢谢。你客气了，谢谢的应该是我，是你让我在年轻的时候有过很多美好的梦想和回忆。对对对对。不是，你在那笑啥呢？大妹子进屋都这么长时间，你咋不知道给她沏杯好茶呢？啊，你看我忘了，你俩坐，我沏茶去啊。不用，一定要沏最好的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大妹子。请坐，大哥你也坐。哎哎哎哎，大妹子，你挺好的呗。大哥，我挺好的。嗯。大哥你不也挺好的吗？我挺好的。大妹子，你真的挺好的呗。大哥我真的挺好。大哥你除了问我挺好的还能问点别的问题吗？能。大妹子你确实挺好的呗。我确实挺好的。大哥我看你也挺好的。我不好，我特别不好，这几天的脖子咔咔直响，脑袋还迷糊，你说是不是有什么毛病啊？哎呀，那你是颈椎有毛病啊，我给你开点偏方，你再找个按摩师给你按摩按摩。哦，那你这样行不行？你呢给我按吧按吧，完了实在不行我给你俩钱也可以。哎呀妈呀，看你说的，老米大嫂跟你是亲家，咱们当年又是一个工厂的工友，哎呀那提钱那不是外头了吗？那啥来啊，我给你按一按，你坐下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好好好好。咋坐地下了呢？坐这儿。我哪知道你又挪了？哎呀，我的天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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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！你这颈椎真有毛病，哎、是吧？茶来了，茶来了，哎呀，喝茶。好，哎哎，哦呼呼呼呼，哎呀，我的亲家，我的哥哎，你厉害嘞！我就沏杯茶功夫，
会儿你俩就这程度了？老米大嫂啊，啊，你亲家这颈椎真不好，要不能不孕不育，不是，要不能迷糊吗？这是脑供血不足。是是是，嗯、那个大妹子，我不让你白摁啊，我让你听一听，咱们那个年代的流行歌曲啊，还有咱们年代的。哎呀，当年咱们工厂啊，一到午休的时候，那广播喇叭就放这首歌，大伙儿可爱听了。是，我也爱听这老歌呢，一听就觉得亲切。一听啊，这浑身有使不完的劲儿。可不咋的。那啥，是不是又找到了当年的感觉？对对对。